香港宝良局蔡继友学校有一道独特的风景，一辆香港特色双层巴士永久性的停泊在校园内，它有深蓝色的外观，酷炫的设计， The STEAM Bus 的字样特别醒目。 STEAM 是科学、技术、工程及数学四个学科的首字母缩略字，巴士利用太阳能做照明和空调的供电，下层是学习资源中心，上层展示了学生的一项发明应用。巴士进驻校园，这有趣的故事要从学校的五名同学说起。2015年，蔡继友学校的学生周恩桃、张林生、李展瑶、何家杰及郑佩谦还是中学二年级学生，他们在参加香港学生科学比赛中想到研发巴士空置座椅检测系统的点子。就是我们透过一些新闻的启发，就是有些老人家他们上到上层发觉没有位置，但是他们就下去的时候就不幸有些受伤的情况，然后我们就因为这些新闻的启发，我们就想出了要发明这个发明品。这样巴士空置座椅检测系统原理是在二层每个座位后装按压板，楼下有标明所有位置的 LED 显示器板，如果乘客坐上去，按压板将信号通过电线传输到显示器，绿灯熄灭，便可判断二层空座有哪些，可减少乘客上下楼梯时发生的意外。在五名同学通力合作下，项目研发很快完成，并获得香港学生科学比赛亚军。获奖后的几年，同学们仍在课余时间往返酒吧、车厂和学校，因为除了获奖，他们更希望将研发的雏形不断改良优化，最终能够实际的应用在真实的巴士上。同学这份热忱最终也感动了酒吧公司，在2018年10月把一部退役的巴士送给学校。那过了大概一年之后，我也觉得他们应该觉得我们是非常热心热情，对这个 STEM 的那个概念，还有这个将巴士改化跟进还有改善的这个精神是非常的好，然后他们就决定给这一架巴士给我们去改化，还有继续我们这一种精神，还有可以感染到更多的学生，还有我们学校的学生去继续去学习 STEM 这一方面的东西。对于学生们而言，一部真实的巴士落地学校不单是一个空间，而是作为一种启发性的场景，让学生有灵感去做一些为社会服务的科学研究。同学们自己动手将81层改造成 STEAM 数理化学习资源中心。香港特区政府近年来大力推行创新性的 STEAM 教育，通过 STEAM 教育，学生逐步改变了原来过度重视商科、医科的现象。蔡继友学校因势利导，在81层的学习资源中心里摆放学生们获得各类数理化奖项的证书及设计模型，鼓励学生发明创造。所展示的小发明既有建筑物 3D 打印模型、绿色低碳小区模型，也有赛车模型、猫粮喂食系统模型，五花八门。这两年在努力把这个创新科技的课程放进我们学校的课程里边，那就是要找一个地方啊，除了要放进教室里边，如果能够有一个特别的地方，是特别为这个科目去让他们可以推展啊、展览啊、举办一些工作坊啊，刚好有一个这个 bus， 所以我们就说哎，正好这个机会。校长刘晓玲常教导学生不要以目标成绩为导向，而是享受其中的快乐，让同学参与 STEAM 时能思考科技发明与社会的关系，更多致力于改造周围小区，提高人类生活素质，也许这才是真正的教育之道。2019年，团队五人高中毕业，四人将在大学报读理工学科，正是因为中学二年级的获奖给了他们动力和兴趣。同学们表示，内地科技发展在全球位列前茅，他们还将争取去内地高校交换，学习先进技术。